哎，小健哥，你回来了。我小健。什么事？小健哥，我请求你，以后打架耍威风的事情，能不能离麻阳街远一点？我做什么跟你有关系吗？什么意思啊？那天晚上不是说好的，小香港开业后一起去北京吗？你就当我没说过，这么认真干嘛？走，带你打游戏，放松放松。走，走，哥。牵着手。